浙江永康的程先生是一个做生意的人，家资殷实。按说啊，他的日子应该过得很舒坦才对。可是前段时间呢，他憔悴得很。为什么呀？这程先生说自己身上背了7条人命，每天就像逃犯一样，很愧疚，很难熬，很压抑，天天都像在做噩梦。那么这程先生到底遭遇了什么呢？这一切得从7年前说起。7年前，那是一次网络上的邂逅。那时候呢，是他加我的一个人，按接收确认一下的，那就加进来，就这样，很简单的。他姓张的，那时候。聊天中，程先生知道了 QQ 那头的女网友叫詹云，是杭州人。那年，程先生48岁，詹云33岁，刚刚离了婚，一个人在浙江永康做生意。他说老公关系不好，后来又在深圳的又找了一个女的，生了一个小孩子，他说的也蛮可怜的，是不是？詹云的经历激起了程先生的保护欲，而他之所以这么快接纳了詹云，更多的是因为对方为人的坦率。两个人在 QQ 上接触的第二次，詹云就打开了视频。这段视频程先生一直保存在电脑里，詹云的模样也就这样印在了他的心底。身高他有1米60几，皮肤呀应该是比较白。那年正好是程先生和妻子结婚的20周年，20年的婚姻生活趋于平淡，程先生觉得詹云给他的感觉是新鲜的。我那样感觉同情他，刚开始的时候。程先生之所以这么说，是因为他和詹云的真正见面也来得非常之快。1个月不到，程先生杭州出差，一联系发现詹云恰好也在杭州。两个人感觉就这么有缘嘛，我在杭州都能碰上，就是这样。在美丽的西湖，程老板和詹云像情侣一样划着小船，直到夕阳西下。我和他那天是当天晚上，我们好像在一起吃饭，一起吃饭了，从那天的第一次。那是程老板结婚20年来第一次出轨。他说和那些花天酒地的人相比，自己从来就不是个风流的人，而在这次风流过后，他的恐惧压倒了一切。如果你说要接触了一段时间就给我老婆打电话什么要拆散我家庭，我和他也有点约法过的想法，我要不告诉你的家庭，你要不要告诉我的家庭。和詹云约法3章之后，两个人再次私会，程老板就没有什么后顾之忧了。然而很多事情是口头的约定约束不了的，比如一个小生命的到来。2009年，詹云急匆匆地打来了电话，他说他怀孕了。我说我不相信，他学医的，经过卫校的。詹云说自己是不小心怀的孕，可程先生记得詹云曾经很体贴地保证过自己学过医，会采取安全措施的。但现在詹云有了新的说法，没有一万也有万一，他这样说。我感觉我让他欺骗了。没有了信任，两个人的关系急转直下。我跟他又说过了，我也不可能和你甩逼，也不可能和你结婚。那个时候，程先生就是这样直白地向詹云宣示了自己的底线，他的坚定让詹云伤心。在一次激烈的争吵过后，詹云摔门而出，气头上的程老板也没有追出去。他后来得知那天詹云自己去了医院，他说到私人的医院打的，怎么样处理的不好，什么炎症啊什么的，其实就噩梦就开始了。隐患没了，程先生却一点儿也高兴不起来。詹云说自己流产落下了病根，程先生要负责任。来隔三差五的叫你给他打钱，我不给他打钱他就要给你老婆打电话，你这样子这是我的软肋。金钱的纠纷让这对昔日情人的关系降至到了冰点。在一次大吵之后，程先生向詹云提议双方签订一份书面的协议。我说你，我们搞个协议，从此我们2000，是不是？这就是2009年8月两个人所签订的协议。因为见不得人，程老板没有请律师，也没有请任何的见证人，甚至连签协议用的纸张他都是从记事本上临时撕下来的。面对面签的协议，面对面，他说不写，然后他自己签字的。当年的协议是这么写的：我程某某已给詹云14.5万元作为补偿，从此詹云不能有任何理由干涉程某某，从今以后两清。从此我们2000一笔勾销，他要不打扰我要不打扰他。这个詹云啊，也是做生意的，程先生家产过千万，
十几万对他们两个来说都不算什么大数目。张云在拿到145000块钱之后，也的确从程先生的生活当中消失了一段时间，但是他们两个并没有按照协议中所说的从此两清。三年后，也就是2012年，程先生又接到了詹云的电话。啊，说吧。啊，你给我6万块钱以后哈，从此我们这事情了结。三年后打来电话的还是那个熟悉的号码。詹云说，这是因为自己念旧，放不下和程先生的情分。但是程先生已经有了戒心，他给电话录了音。5万块钱是交那个房，那个抵押贷款的，1万块钱就是给我小孩交学费的。从此这事情我不得去救你。行，然后呢？他声音是感觉是好像真的是有点有气无力的，有点沙哑的这种感觉的。这回找陈老板，詹云的主题还是要钱，可电话那头却没有了当年清甜的嗓音。原来詹云流产时落下了病根，身体不行了。他说他是快不行的人了，再过几个月就要死了。医生也说他是没做几个月好活了嘛，他是这样说。今天吃那个葡萄糖，吃了3大瓶了，早上一直在跟你吃。詹云的话让程先生生出了恻隐之心，但他也理智地提醒自己，别忘了3年前的不快。当年詹云就是以生病为借口，3番5次地威胁他，所以这回他很快给詹云汇了钱，却没有去医院看一眼昔日的亲人。累得不得了，汗水的坐在这里，汗水一直流。可是这一回，詹云似乎不是在撒谎。3个月后，他死了。他说阿姨出面给我打电话，他说阿姨已经死了。电话报丧的是詹云的干阿姨蔡小荣，这个人程先生曾经听詹云讲起过，是詹云最贴心的朋友。在电话里，蔡阿姨还转述了詹云的遗言。他说他是看着阿云的吩咐的，叫我们不要打扰你家庭。他说我是好人，他说他这是自己的错，我感觉又更加感动。我只有悔我自己犯这么大的错误。这时候的程先生说什么也要到詹云的葬礼上去见他最后一面，可是蔡阿姨劝住了他。蔡阿姨电话里说，詹云的家人早已经怒不可遏了，他们要为詹云的死讨个说法。你简直不用跟他交流，当时吵架的他那个人很差的。这一次是真正他已经人在永康了，我很恼火，6神无主，轮到我家里去了，就这种感觉。詹云的离世让程先生也很难过，不过情人已经不在人世了，守住自己出轨的秘密不让老婆知道，这才是天大的事。詹家人马上就要打上家门了，危急时刻还是那个蔡阿姨替程先生解了围，她出面在詹家人和程先生之间调停，充当了中间人。而缓和矛盾最终的办法是一笔赔偿。他说要你请18万，我就说让你请18万。实在他们实在办法了，因为感谢之前我们家里困难，所有亲戚朋友都在绝望了。詹青说，如今家里只剩下他一个男人了，大哥和二姐的后事，抚养他们孩子的重担都落在了他和妻子的头上，为此他们夫妇俩经常吵架。因为我结的事情和他吵架，他向我要钱，好像是他跟老婆吵架了嘛，他老婆说他为了管他二姐的事情负债，等于是背债了嘛。几次电话下来，程先生的心软了，他又凑了12万，加上之前的18万，正好是30万元。可钱刚汇过去，詹欣的电话又打了过来，他慌里慌张地告诉程先生，自己在争吵中没有控制住情绪，把妻子给误杀了。詹先生，这里人是不是？你晓得我是哪人，我是因为啥，他太过分了。但是你听到这些时候，你自己心里怎么想？心里也不是滋味啊，就是。但其实这些应该也没关系。但是他又千丝万缕，好像总结着那么一丝丝，他是为了他二姐的事情所才引起的。这回程先生咬牙替詹欣又拿出了30万赔给了他的妻子家，而杀了人的詹欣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，不久之后被关进了看守所。可是在里面没有几天，詹欣又出事了。监狱里自杀，又是一个死掉。死掉之后呢，他妹张菲菲出产。詹菲是詹云的四妹妹，
就是这个四妹在电话里告知了詹鑫的死讯，而甘阿姨蔡小荣也证实了这个消息，于是詹鑫的死又需要30万才能摆平。拿出了这笔钱，程先生已经捉襟见肘了。蔡阿姨又提醒了程先生，她说她要赶快到詹云的出租屋里去销毁当年看病的病历，以免给詹家人留下口实。不巧的是，这个电话偏偏被四妹詹飞知道了。原本詹家人就怀疑蔡阿姨从中作梗，如今得知蔡阿姨要去销毁证据，这个四妹妹气不打一处来。她说蔡小龙和我是合伙的，有目的的合伙来接他们的。当时詹飞是一边打着电话一边冲到了出租屋，想要抢那叠病历资料。他和蔡阿姨迎头撞见，发生了争吵。蔡小龙就两方不走路了，拿着资料就往外跑了，不小心在那个路口让车撞死了。这已经是詹云身边第六个死于非命的人了，六条命啊。程先生虽然从未亲眼看到，但是电话里不断传来的噩耗让他不寒而栗。好累很累，真的。你放心好了，我不会做那些傻事。自从詹云死后，詹家死人的速度就根本停不下来了，短短半年死了六个。程先生在和詹云的四妹詹飞通话的时候，不断安慰着电话那头的詹家人。当然这回除了言语，他又拿出了30万。前前后后，程先生转给詹家人已经100多万了。但是他觉得最可怕的不是损失了钱，而是背负着这么多的秘密却无人诉说，这让程先生内心非常的压抑，整天萎靡不振。看着程先生这样的状态，即使是再粗心的妻子也不可能不发现问题了。没多久，妻子在程先生的手机里发现了詹家人的催款短信。他第一句话是什么？你知道了还好，像小黑被警察抓住一样。那是真的，我在说，你知道了是好事情了，我悬在心里的一根筋绷在那里的，这我都放松了。妻子发现丈夫的不忠，按理说避免不了是一番争吵。可是程先生妻子的这次谈话却更像是心理医生在治疗他的病人。程先生把自己和詹云的事情向妻子和盘托出了。对那个女的很内疚，他说那个女的不很优秀。对那段感情和那个女子，程先生说得恳切，妻子听得心痛，却也多少感同身受。而对于詹家人接连出现的死亡，她相信了丈夫的判断。我也相信他的，我跟你说真的是打针的都是的，钱也打给了，我就不追究了。后来等于说他第四个妹妹出来以后，我很怀疑的，怎么这么多人好死。程老板妻子口中的这个妹妹是詹云的小妹妹，也是詹家的最后一个孩子，叫詹倩。詹倩的电话仍然是来报丧的，这回自杀的是不久前还在电话里承诺过不会做傻事的四妹妹詹飞。你放心好了，我不会做那些傻事，也不会去做任何一个人。他们家真的已经没有人了。张倩说你要不要到他们的文前去拜一下，真的很逼迫很无奈的，好像是很无助欲哭无泪那种感觉。程先生被妻子揪着来到了派出所，听完这些遭遇，民警觉得有些情节很难说通。其中一个是在我们看守所你也说自杀掉死掉的，那我们这处理下来进行初查。根据程先生提供的信息，警察在公安的户籍网上找到这个詹云，发现他的户口还未注销。再一查，他的几个兄弟姐妹也确有其人，但都活着，不存在说死亡的这种情况，所以我们当时就可以确定这应该是一起诈骗案子，甚至是可能一起那个团伙作案的一个诈骗案子。由于出场人物太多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张人物关系图。这詹云呢，在家里排行老二，他上面有大哥詹磊，下边有三弟詹星，四妹詹飞，五妹詹倩。但是在短短的一年的时间里，这图里头大哥大嫂詹云自己三弟和三弟媳妇儿，还有四妹詹飞，甚至连旁边这个好心帮忙的甘阿姨蔡小荣都死了。
这一共是七个人。作为局外人，我们很容易就发现这些死亡简直是太巧合了。但是身在局中的程先生，他沉浸在悲痛和恐惧当中，一点疑心都没起。他甚至告诉警察，要想让他相信这是一起诈骗案，除非詹云死而复生。这个就是詹云，他真的没有死。永康警方发出通缉令后半个月，他在北京落网了。人没死嘛，人总比死了好，是不是？感觉心里是放下来了，反而还轻松。我原来是人没死的。听说詹云没死，程先生的反应居然是这样的，让人出乎意料。那个时候还是在看守所的詹云主动提出想和程先生见一面，民警把会面的地点安排在了看守所的办公室。先到的是程先生，他没有说话，只是在詹云进屋之前匆匆地掏出了手机录音取证，这已经成了他的习惯。来，终于见到你了。我们家有病的。你所说你想救我，所以我今天特意来见你，理解？本来我已经很恨你了，跟你说实在话。我知道你恨不起来了，来，绝对恨不起来。你说你不要说的，段勇。来，我真的对不起你，我不应该骗你，但是我有苦衷，我跟你说。好了好了。我从来怎么骗你？那时候我没有，我也向你要这些赔赔偿，对不对？詹云说自己从一开始就对程先生倾注了所有的情感，那份情感是真实的，不求回报的。可自打怀孕之后，程先生对她的态度就判若两人了，她才想到了诈死，想以此把程先生骗到医院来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呢？就是冒充我阿姨，就说我自己死了。你跟她说你死了，她相信你吗？当时我不知道她相不相信。第一回诈死，詹云本来没有什么把握可以骗到程先生，可没想到胆小的程先生真的就信了，还打来了钱。尝到甜头，詹云一发不可收拾，开始不断地编造自己身边亲人死亡的谣言。接下来又说我弟弟在监狱里自杀啊，接下来就说我小姨，因为我的事被车撞死啊，接下来又说我张飞我妹妹，自杀干嘛的。事到如今，詹云坦率地承认了自己诈骗的事实，不过他坚称所有剧本都是他自己一个人编出来的，所有角色也都是由他一个人来扮演的。导演他会吗？他过来卖票哈，好多男人都喜欢他。他听出来是我的声音，我捏着鼻子跟他说话的。我是男人，你晓得我是男人，我是一回啥他才。我是用本家乡话跟他说的，我就说冷，我说你把我二姐害成这个样子，咋子都是这样子讲的嘛，而且声音讲得很猛。看了今天的故事，也许大家会说这程先生真傻啊，这么拙劣的骗局都能把他骗得团团转，要是我肯定早就识破了。但是你别忘了，这程先生也是个身家千万的生意人啊，你觉得这样的人会傻吗？智商会低吗？关键是有句话叫旁观者清，当局者迷，他入了詹云设下的局，就再也清醒不起来了。